谁跟我一样每天睡觉都会面临这样的交响乐？终于在虾皮找到这个鼻舒眠，决定给他试试看。好好因为长期鼻窦炎，鼻子都是塞住的，睡觉都会打呼，我只能逼他早睡，不然会被吵到无法入睡。只需要戴上去，轻松简单，就会明显感觉到呼吸顺畅，而且完全不会不舒服。那戴上去是什么感觉？空气非常的清新。下单前记得要量自己鼻子的尺寸，依照尺寸下单就可以咯。有了这个鼻舒眠，我终于不用再被交响乐吵醒了。